电视圈年度盛事2020第55届电视金钟奖26号公布入围名单，由文化部长李永德、综艺节目主持人黄子佼与演员温升豪亲自揭晓入围名单。戏剧类节目奖部分，在国际上打出好口碑的台剧《谁是被害者》入围戏剧节目奖、戏剧节目男主角奖、戏剧节目导演奖等八项大奖，用酒干妈奖入围七项，想见你、镜子森林、是罪者、苦力并列六项提名。迷你影及电视电影奖部分，叫好叫座的《俗女养成记》与《睡梦者》也各获得八项提名。其中，《俗女养成记》里的小嘉玲吴以涵与大嘉玲谢盈萱将争夺后座，杨丽英与秀琴则要争抢女配角奖，形成有趣的网内互打。另外，《想见你》的许光汉与柯佳嬿，以及《镜子森林》的姚淳耀、杨景华都分别获得视帝视后提名。张少泉则同时入围戏剧节目男主角奖与迷你剧集电视电影男主角奖。评审委员主委屈永宁表示 ，OTT 平台的兴起确实带动台湾戏剧发展，且类型多元，值得肯定。我觉得我们的创作的勇气又回来了，让大家更有勇气去做更多的尝试的可能。其实我可以预见，明年后年，其实每一年戏剧节目都会有很精彩的表现。综艺节目部分，今年报名件数再度递减，综艺节目主持人奖也仅有四组入围。屈永宁认为，提名结果反映了当前台湾综艺节目的困境，或许也凸显了一个综艺节目现在的困窘的状况。因为网络节目、平台节目很多，越做越好，越做越成功，然后有一些人才也被吸引走，然后甚至制作费在综艺节目上是越来越下滑的情况。其实或许借由这个提名，可以提醒很多的制作单位或电视台，能够有机会得到更多的资源，然后做更好的综艺节目。本届电视金钟奖特别奖颁给资深演员林义雄与小凤仙。特别奖评审委员会主委梁修生指出，高龄80多岁的林义雄与今年初甫过世的小凤仙，大半生都参与台湾电视歌仔戏以及电视剧演出，敬业且愿意提携后辈。巧合的是，两人也参与了去年用酒干妈奖的演出，获奖实至名归。2020第55届电视金钟奖将于9月26号在台北国父纪念馆举行颁奖典礼。中国电视台记者郑祥云、张昭伦台北采访报道。